拿手枪了吗？哎，我们还没有。来，手枪租借。我们都没有。100块。谢谢。刚我上传。我刚刚你说没有补子弹，等一下。哇，好多。还有吗？有够吗？有补好的吗？保险是要借手枪吗？怎么看呢？我要借手枪。帮忙补一下。一个，谢谢。还有那个，哎，小的。这种填弹器还没上起来。来，这一把。我现在上了吗？有上膛了。等一下，不要开枪哦。不要扣哦。那我建议你不要把这往下翻。不要扣。往下翻为什么不会按？它应该变连发。对，只要单发就好。现在单发。现在是可以射的。你就不要去翻它就好了。那我这个嘞？没有，等下装到手，装上去先不要放在那里。没有放。去外面扣扣看啊。它就可以开。这个买到玩，而且他买3支2支万岁。可以打看。所以我买的时候我这边，然后这次不要浪费子弹。看你好多弹夹，好爽啊！等下我打完，你枪就给我。你们自己多年的恩怨自己解决啊！哎，他好像还蛮多弹夹的。为什么那么多个？为什么？你那边还有一个，为什么？就一样啊，一个啊，我也一个啊，我也一个啊，你2个，你几个？他妈中国人偷抢！哎，这个也3个，这个也3个哦。2个，你们俩夫妻狗分开。来，那个6个新人一起来。你们自己恩怨自己。我们因为人少哈，只开放2道，左道跟中道，啊，没有最那边的，就是到水泥地为止，2区这样子。好，不要跑到一边去，一边去那边，你们要找人太麻烦。然后就这要怎么分？这有点尴尬。你们都是朋友还是有情侣3对情侣啊。就是可能就是2男，然后配3女1男。3女1男。那个3女1男，好啊，那我们的3个配他。OK， 这个我 OK 啊。真的假的？这样可以？确定啊？好啊。那我们那边，我是不太知道你刚刚讲的什么话。我们想要去那边，他们2个人。现在公布楼还把它亏点哦。不要，好来。哎，等下跟我跑。我等下跟你跑。我比较偏向还是3打3啦，比较稳。好，这样子 ，OK。来，然后那我们2个被拆开，我们去那里。从这边。哎，我们从这里啊。这里比较空旷，从这边开始。记得不要朝观众席开枪哦。你们上了没有？不会朝观众席开枪，会朝你开枪而已。啊！没有哎，你哈什么？对。打不出去。不要再拉了。为什么？拉一次。等一下。等一下。我可以打看吗？要换的时候，换到弹夹的时候对吧？哎，可以开始躲了。哎，不行。哎，他们不是躲好了吗？好，来进去一点。进掩体哦。哎，进出发点。这辆 CS 还是要从掩体开始。手枪站哦。好，各位，预备。看不到人。敌人就在你身边，随时准备出枪啊！那边看不到。很远打得到吗？冲过去啊！
已经没了。还有没有？还没有。省要省点。我已经没了。它没了怎么办啊？没了肉搏战啊！肉搏战。可以枪给我，枪给我啦！哎，弹夹给你。走的，哇！那里前面两边。哎，我狙了，前面有弹夹，耶！到，我没有弹夹了啦，被弄完了。走。哦，我的蛋都被他弄光了啦！来补弹。好，你到底有没有打到？不知道哎。
应该没有吧？哦，这个 GoPro，光脚，光脚。谢谢。